运势呢有三颗星呢，特别恭喜生肖属虎、属马、属狗的朋友。这个礼拜呢，哇，人际关系呢非常的活跃哦。那你会感觉到呢，聚餐的机会特别多，但是呢，花费也会特别多。这些呢都是你必要的人际的交际应酬的费用。只要把这些关系打点好呢，你会发现很多的机会都在人脉当中。